在外蒙古偏远地带，正在进行一场地球上最伟大的迁徙。很少人看过这场1年1度的独特大盛会。蒙古瞪羚，据说有200多万头居住在这里，但是谁都不能够确定。它们大部分时间散布在这片辽阔的草原上，但是它们1年1度来到这里繁殖后代。几乎所有母瞪羚都会在接下来10天内生产。在开阔的野外，群体生产是最安全的繁殖方法。有这么多双眼睛在看守，掠夺者几乎不可能溜进来。这里没有矮树丛，也没有树木，只有一个地方可以躲藏，躲在草后面。但是效果并不太好。掠夺者在开阔草原上生产也很困难，因为没有树木，老鹰只好直接在地上筑巢。大草原上的所有居民都暴露在天候之下。野火使得兽群惊慌失措。瞪羚是天生跑步高手，连小瞪羚也能够轻松逃离火场，只要它们不被踩死的话。由于没有任何东西阻挡，野火会吞噬所有没有逃走的东西，损失了大量的草，宝贵的食物。老弱动物也同时被烧死。瞪羚转移到新的牧草地上，留下荒凉的焦土。